足球巨星内马尔降临沙烏地阿拉伯。 I'm here in Saudi Arabia. I am Hilal. 今年31岁的内马尔周二与沙国豪门阿尔希拉尔签署2年1.6亿欧元（约55亿台币）的天价合约，光是转会费就高达9000万欧元（折合台币31亿）。And we will win together a lot of trophies. Welcome to Hilal. 当地球迷都说很期待内马尔的加入，更磨刀霍霍准备抢购专属的周边商品。 فأنا أشوف الهلال بحاجة مثل هذا اللاعب ممكن يفيدك كجانب خبرة كجانب مشاهدات مباريات الهلال. 内马尔前往沙国踢球后，等于足球界三大天王，包含 C 罗和梅西，通通离开欧洲。尽管不在熟悉的地方，但 C 罗的 IG 追踪人数照样突破6亿人，一举冲上 IG 收入最高的名人榜。现在他每PO一篇贴文，就能带来约323万美元（相当台币1亿元）的巨额收入。《TVBS新闻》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